来上课咯，先翻开46页，46页，所以选懒的翻页方式也太特殊了吧。我本来是春晖的替代役，然后退伍之后留在这边工作已经快两年，当初是因为家里发生一些事情，那就变成我必须马上很快的找到一份工作。然后这时候刚好就是中心的主任有跟我提过说，你退伍之后想做什么？如果还没想到的话，你要不要就试着留下来做做看？过来几嘞？过来几嘞？好。哎，好了没？有那么多，好了没？第一次跟就是同学接触的时候啊，他们年纪都比我老啊，我来这边只是个菜鸟，他们其实刚开始不甩你啊。你怎么讲其实不理你啊，就是要时间相处他们才会认定你说你是老师。他们什么时候有什么状况其实你不一定嘛，他们什么时候做出什么反应你也不知道，所以其实有时候会有很多很多惊喜。因为我们班为例的话，我们班就是会有喜欢到处散步的，那可能其他同学看到就是叫一声提醒老师说他跑掉了，就让你不用再等他跑很远才去找他，他当下一跑你马上就知道就可以去找他了。每个学生程度都不一样啊，所以你就这个学生能够教到什么程度就尽量啊，就是看他能够到什么程度尽量把至少是教到那个程度。两个下礼拜开始上课。啊？下礼拜开始上课。谢啦。上课。武术课。哇，对啊。谢啦。所以你确定你要上吗？要啊。你确定？可是只要吵架，我就把你踢回来了。规则跟之前一样哦，因为你嘛，然后李永成、胡宝忠都会在，阵容基本上不会变，所以你们只要吵架就被赶回来了。我知道。好，然后不要去骚扰人家学生。可以。都不想上课。其实还蛮常发生的。做什么处理可能就是先把他拉到旁边，先离开当下的情境吧，就让他先去，可能不一定，有些时候可能就带他去走一下晃一下。但有一次我被一个学生上勾拳，我眼镜就飞掉了，然后大家想就是那时候想说要冷静嘛，要冷静，我就蹲下来把眼镜戴上去，我下一秒就是往前冲，我要猫他，我就往前冲，然后后来就刚好被同事拉住，不然我应该已经坐下去了。自己没办法，就是靠别人嘛，所以这时候其实就会觉得同事蛮重要的。有些学生他会认老师啊，他就会一直黏着那老师的办公桌嘛，就是也没办法，你正常工作还是要照顾啊，就只能安抚他。好，预备哦！往生往，你要再看外面。打鼓刚开始我觉得很简单，可是其实我打的比学生还烂，他们打的比我还好。所以通常表演的时候，我不会亲自上阵去打，我会到后面去当四维吧。你叫我去打鼓，其实打的没有他们好。他们很多学生其实看到好像傻傻的还是怎样，可是他们的节奏感其实，真的，如果以我来当一个平常的标准的话，他们比我们好很多。再加油，再别喘。刚刚开会才听到了，就有一个学生变成常住了，他本来是两个礼拜返家的学生，所以他最近就问题比较多，你就会觉得好像他生活中唯一的快乐被夺走了。他每个礼拜返家，就是隔两个礼拜返家都是很开心的，就是前几个礼拜才开始，对啊，你就很明显的感受到他的心情不一样了。我只希望他们就过得快乐一点了，对啊，我觉得好像很简单两个字，可是对他们来说就不是那么简单了。李永成睡好了没？你睡好了，好。你再等一下，你晚一点睡。你这么早睡都可以早爬起来。我下面啊。对啊。那我只好用最基本的方法了。对有啊。
谁啦？哦，啊、你自己的，你这边问说谁的？台梗，你是很幽默啦。你的啦。啊，就你的，你是在问丁奇峰。你的。洪敏祥刷牙了没？谢谢。不是啊，那是 BB 蛋啊。谁？亮成。我为什么 BB 蛋在那里？哪里啊？里面的、啊。我的、啊。结果那还是 BB 蛋啊。我的药。没有啊，没有什么药啊。四十五分了，送客了，快点回去刷个牙，准备睡觉了。洪明祥，小孙睡觉了，睡觉喽，丁丁你们睡觉了。再见，拜拜，马仔再过来。我平啊。哎、hey, ，你等一下吧，等你们老师说你回去睡觉。俊刚，晚安，嘿、hey, ，拜拜。谢谢，谢谢。值班夜晚的早上，我们通常都要大概五点十分就要爬起来，就是比我们一般时间还要早很多。然后自己盥洗完之后，你要再。帮其他学生盥洗，赶着我们六点要去礼堂早祷，所以有时候会觉得早上其实很匆忙。其实当替代的时候，因为我们比较多，其实就是忙一些搬东西啊、搬货啊、整理东西啊，然后这时候就会被他们就会分配一些学生来，就是跟我们一起工作嘛。可是我觉得好像有太多的时候我们。都变成在指挥他们，就好像只是把我们当作一个工具在利用吧。只要我们轻松一点完成事情，对啊，就结束了。可是当你真的开始做这一行的时候，你就会知道时间到了，跟他们休息一下，喝个水了什么的，你才会比较多就是同理心去看待他们。有时候可以说就是会讲话比较大声嘛，然后就会口干舌燥的时候，就会有学生就好了，回去动作了，拿水，他就知道老师你要喝水，他不会讲话。他就知道，哎、欸，你要喝水，他就会帮你递过来。好了，一起唱哦，应该会想起来啦。来，感谢主，哦，乐主，咱如乐有，欢喜来何塞，以上保佑。其实你观察一下，你会发现，哎、欸，这些留在这边的学生，他们也不是一开始就留在这边了。有些学生他们一开始可能是哎、欸、每天通勤的，然后开始慢慢的哎、欸、变成每周，再开始慢慢的哎、欸、变成好久好久才回家一次，再来可能就变成住下来了，就住下来了，他们就没有回家了。我认识一个学生，也是我刚开始工作的时候，对他印象还蛮深刻的。他只要同学回家，你就会发现他的情绪不是那么的好。他会表现得很明显，他不开心。那我问了其他老师才知道，说他以前是每天回家的，他爸爸妈妈都对他很好。可是后来爸爸过世嘛，就时间就变少了。再来妈妈过世，哇，就没有了。他就忽然间什么都没有了。我们只能努力去做到说，给他一个家的温暖。来，下面一首也是以前学过的哦，《轻轻听》。这首就印象比较深刻了吧？好，来，《轻轻听》哦，不用翻页哦，就在下面而已。来，轻轻听，我要轻轻听，我要侧耳听，我主声音。轻轻听，他在轻轻听，我的牧人认得我声音。你是大牧者，生命的主宰，我一生只听水主声音。你是大牧者，生命的主宰。很多学生，他们就算有回家好了，也不见得
会被带出去玩，他们可能就是被关在家里，对吧？所以你出去玩的时候，你看他们很兴奋很开心，然后再来就是那种长期住在这里的学生，他们就是没有家可以回去的。出去玩的时候，你就看他们特别开心，超开心的，就会对啊，就会很喜欢跟他们一起玩。我们只能努力去做到说，给他一个家的温暖。我觉得我能够给他什么东西，我觉得，当然这块我们不可能去做到什么去替代啦，因为这种东西没办法嘛，那就是一个原生家庭，那就是一个他生活大半辈子的家庭，我觉得我没办法去替代什么，我们只能努力去做到说，给他一个家的温暖，但是你说能去替代他爸爸妈妈吗？那个我觉得没办法，不论你做的再多再好再好啦，就是没办法。那个东西没办法替代掉，我们只能努力去做到类似，做到去像，对，做到去至少让他有那种家的温暖，至少让他过年过节的时候看到同学返家的时候不会再这么的难过，这里就是他的家了。他是大牧者，生命地住在我一生。